有个吃货女友是种什么体验？你得花胖牛逼。今天什么日子啊？锅鸡大肉日。走。窜天猴来了啊！美女，你这个是什么面？三鲜。你好，给我来一碗3鲜拌面，然后加5个大肉。加5块大肉啊？5块大肉有5斤啊，吃不完这么多，明天要加一个。我能吃完。一共是173。不了。Later。哇，大肉全部上桌。对点吃了一个，他吃了东北大哥只吃了2块， 2块。这个花胖吃了3块。小宝拿完筷子准备开吃，妈呀，这1块就给人干饱了。我们能吃几块？比手臂还粗。小宝迫不及待就上嘴了啊！这油滋滋的肉带着软糯糯的皮，被他吸溜一下就进肚了。倒挂吃法重现江湖，这也太满足了。皮牙子来一口，大口吃肉的快乐，给他吃的直摇头。这豪迈吃肉吃的样子，一整个直接塞嘴里，一点又不放过。面也来点，来自碳水的快乐，这顿可得要把小宝吃爽了。看他这一大口，好吃的让他感叹不断。第2块大肉直接抱着啃，听他这吸溜的，明明很大一块肉，在他面前总是消失的这么快。我勒个豆，这一大口皮牙子解解腻，大哥大姐都看呆了。除了骨头以外的肉，别想从他的嘴心逃过，一口吃掉。弟弟捡了个漏无半饱。好，谢谢。吃肉的同时，面也是不能停的。看他吃肉，真是一种享受。大肉皮 QQ 弹的，大肉煮的也是非常软糯，皮一口说掉。继续开吃，又酷酷往嘴里送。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100万。花胖在你面前吃的弟弟哦。老板也是有幽默细胞的。第4块肉接踵而来，今天也是实现吃肉自由了。越来越多人围观，看小宝吃饭了。面条换口感，这小嘴巴吸力多厉害！肉丸也整上，这吃肉一口接一口的，这小嘴巴都不用休息，吸的一下就进去了。面条也是在无形之中见底了。没面了，老板，给我加碗蛋花炒面。等面的途中，大肉和碗里的配料也是不能浪费的，扒了2口就没了。你还吃啊？太多了。肉块那大呀！我都吃了5块了。啊，这么大块你对呀这1块1斤了。我看看。有了路人的围观，小宝吃的更来劲了，一口肉一口面，通通全部高嘴里面。这场面也是给旁边大哥吃的呼叫连连，香的直摇头了。不行，马上吃。这1块肉我吃了1半，我再吃都晕了。这大哥真挺幽默的，这是啥表情？香蜜的。肉吃完了，面条继续填肚子，看他小嘴扒拉扒拉的，又一碗面进肚。老板，再给我来5块大肉。大肉卖完了，不够卖。那还有别的好吃的吗？面条。那你给我来一份狮子头面吧，加小排。你比花胖牛逼。Later。来，再来一碗，小排加肥肠加狮子头啊。啊？这是怕小宝吃不饱这是，超级加大碗啊！老板给做的豪华版。这狮子头比拳头还大了，这小嘴也不比狮子头小，一口就是小半个。再大的肉也是3口直接秒掉。皮牙子蓄势待发。哎呀妈，这吸溜声就乐意看见小宝吃面。弟弟饿的也来尝尝。这么丝滑。最后一口，小宝也是吃的意犹未尽，碗里的肉也是一点点吃掉，肥肠一勺直接秒掉。吃饱了吗？半饱。老板娘，我们刚才加的那些多少钱？要。那你不加我可就随便给了。